摕来搁会使还，因来破关，咱着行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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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听大家播声，哎，这条道路通台湾，通台湾，台湾。水是生命的源泉，是土地的命脉。水路甲过去、甲未来结做伙，甲历史、甲文化变做一撮搁一撮清澈的色水。为内海、大圳甲高雄，阮要来走找一北图，走找流过嘉南平原的水文化之路。我是阿良，我是一个演员，嘛是一个教学艺术家，嘛是全台湾唯二的博物馆剧场的演导员。我是阿勇，平常时咧伫咧台南咧做表演艺术的工作，主要咧是咧做舞台剧的演员。不过我有另外一个身份，是伫咧捧店食头路，所以讲我算是捧甲梦想两个拢有安尼啦。因为阮两个定定拢会伫咧博物馆内底搬戏，而且嘛伫咧外口的剧团合作。我咧排练啊，演出定定拄着。针对水文化的部分，是讲我定定咧做一寡文化啊个艺术的工课，啊，毋过这部分有影知影较少。所以嘛讲做好奇讲，阮会行到啥物所在，去拄着啥物款的人，听到啥物款的故事，啊，佮看到啥物物件。我和阿勇是老朋友啊，所以讲嘛期待讲这边的旅程中，阮两个会当对水文化有更较侪进发。加油，甲这条路，交我阮两个做伙甲行落去。所以讲，我真期待这边的旅程哦。用这把刀带领因行上为外海甲内山的这条路，顺内海、溪流、大圳、故乡来找找水甲台湾的故事。用手机啊，互因两个人聊聊啊，亲入去水文化的这条路。伊咧叫，敢是？喂喂，阿婆，我咧叫的哦。你讲啥物？喂喂，伊咧叫。这不是我的手机啊，你知无？啊是安怎？这是倒位？这张哦，2当前啊，3当前，咱毋是有去遮翕相？生命之树呀！哟，啊，伫迄个七股哟，啊，伫七股哈。我袂记啊，我怀着敢若是伫高位啊迄款。我海。够。回答正确，哦，请前往这个所在。对啦，啊，所以咱即摆去的所在就对啊。对啦，系啊，就是遐迄个相片。这图。这毋是迄落拄则互咱看到这。对对啊，遮啦。啊，这是要。啊，你有感染药啦？你是要安怎？我想讲甲摸一个看伊会当无，啊无我先甲这图吼，想小翕起来，看卖甲花团，看下问看卖要创啥？是啥？这啥？生命之树，水文孕育生命，由台南市政府甲艺术家杨树益合作创作出呈现线形盐田美丽以及盐地精神的地景艺术。先go。啥物？前往生命之树找关注。找关注？这个有关注？有关注？照安尼讲，毋过有条件。对啊，毋着有人本。我拄仔甲翕相，伊就找信息出来。所以你甲翕就对啊。莫怪，我可能安尼知影啦。好，咱来。其实足远的。对啊，其实嘛是真远的吼。你敢有来过？你讲分什么生肖？我是2当前。2当前。今日做回来。又搁是你。咱做来。又搁是你。你敢会期待？是真期待啦，不过我惊咱敢会相逢。我是足巧的。哦。我甲你讲，我足巧的。咁样呢？系啊。哇！这艺术作品哦，看起来有够厉害的呢。你来看，迄远啊看哦，安尼细地，啊，不过徛遮近的时阵哦，你就感觉哦，有影看起来足壮观的，足宏伟的，足袂歹的。
你来啊。哎，够有啊，对啊。剪纸的艺术家，四命之秋的设计师杨树益。这个遐有一个人，遐有一个人。就是关注啦哦。无一定，咱甲问者。对啦，就是关注好，你是关注，啦。好，你是关注，好，你是关注。条路遮尔明显，行遮久才行到到。我也是有够辛苦的，嘿，啊，毋过特点啦，我感觉特点，嘿啊嘿啊。哦，所以讲你是这个设计师，杨先生吼。其实迄当阵会做记者做这个作品吼，就是要互大家感受到讲较早记者的人的生活。其实伫咸粉所在吼，要生存甲生活拢足困难。遮的人有足坚强的意志，靠我都伫遮徛起。是啊，有一种韧性伫。你会记得讲海洋毋是咱的阻碍，是咱通往世界的道路。伫遮做件作品嘛，互大家去了解咱的环境。过来，所以意义真大。就是有要互恁一寡问题，互恁去思考，嘛恁去探索咱海的文化、水的文化。我叫做关注啦。对啊。来啊。水文化。该决死的水的题目。完成任务会当得到补给，全部完成会有奖励呢。所以咱的第一个题目就是河海水消失的方法。河海水消失的方法。河海水消失的方法，这有困难呢。河海水消失，海就地是安怎消失啊？海水。这么大呢？海这大片是安怎消失？啊无。消失了。用卡的。你不要看铁道啦。用 Q 的。你这样去看看嘛。这是来自大自然的问题，就是爱靠大自然的力量来解决。而且伊海水伫遮，你看伊拢是受啥物因素，会慢慢变做我知，蒸发。嘿，蒸发。日头咧拍。蒸发，水汽的蒸发。是。嘿。搁有一件，就是你有啥感觉？什么叫大？风咧透，海就消失，就变做啥？对。盐。会变做盐。有人讲盐埕。这是盐埕。哎，老师都这样就讲，这拢盐埕。所以想要搁甲恁确定，恁的答案是啥？海水消失的方法。拍盐。就是靠日头。靠日头拍盐。哎。过来。过来。回答正确。哎呦。请前往这所在。哦，来。什么所在？来去拍盐。咱要去拍盐。去拍盐。哇，恁怎就会知影去拍盐的辛苦啊？你来这站是开始游览尔，过来你就会去体会盐工的辛苦。来去体验啊咧。其实我较早嘛就爱看这种挑战性的一寡节目，所以讲我感觉这是一件足趣味的代志，而且佫会当含这个水文化做结合。我家己吼是真介意海，我平常时嘛会去看海。这几档因为做工课关系，所以咧嘛会定定来七股这边，也是讲将军这边。不过因为这边的关系，佫较深入来了解讲吼，消失的海这个物件，大江内海是安怎伊会完全的消失？所以讲吼嘛是真好奇，讲了后会拄到什么款的老师，佫会佫了解什么款的故事，淡仔期待。也毋过，佫有淡仔惊遐讲。迄关卡敢会伤困难，阮敢有遮巧会当一关过一关。